我告诉你们，你们这是在工作，每一个工作人员全部都在等你们，就因为你们每次都在说话。盘点明星们的发飙瞬间，在一档综艺节目上，选手们要轮流唱一段，结果有一名选手轮到他时，却说自己不唱，身体不舒服，觉得唱不了了。 那是不是以后所有比赛身体不舒服都可以不用参加了？被问到什么原因时，却说别人唱得很尴尬。我觉得你不能说别人唱得尴尬。气得黄子韬直接甩东西走人。我觉得走在别路了。在创造营的一场游戏中，一位女生不慎摔倒，而旁边的几位选手只顾着赢，没一个去扶。泡完后还在一旁讲话聊天。 黄子韬见状后直接发飙：“比赛重新开始，你们现在别说话了。天天嘴上说101个女孩有你们在很骄傲，你摔倒了，没一个人过去看着在拿牌子的时候在抢牌子的人干什么了？”在一个颁奖典礼上，小沈阳上台领奖不受尊重，台下的嘉宾都在玩手机。大家，没有。 吓死你们！一个个的困了咋的都啊？玩手机搁那鼓掌不行吗？鼓掌啊！小沈阳当场发飙大喊，台下的明星无一人敢反驳。